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田。今天是感染新冠的第7天还是第8天，忘了啊。现在所有的症状都有所好转了，基本上说80%的症状已经没有了。现在唯一还存在的一个症状就是咳嗽，就是不能说不停的咳嗽，也是偶尔的是咳嗽一下。然后就是身体爱出虚汗，不知道大家的症状是啥？可能10个人里头10个不同的症状。关于这次新冠啊，怎么说呢？说可怕也可怕，说不可怕也不可怕。像一些年轻人，就像我们这样抵抗力比较强的、年轻的、身体恢复的快的，对我们来说它就不可怕。但像一些老年人，他有些基础病的，有些心脏或者什么疾病的，但这个对他们来说就是非常的可怕了。怎么说呢？国家替咱们管控了3年，让这个病毒经过变异、变异再变异，然后让它的那个致死率不是那么高了。然后现在就是大家拼抵抗力的时候了，所以以后就是出门的时候也要做好个人防护，咱们自己是自己健康的第一负责人，要戴好口罩，不能轻易拒绝2次感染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儿了，也是算给这一次感染病毒吧，给感染病毒一个交代了。好，再见。